真是太酷炫了。这是 F-15战斗机全加力起飞的瞬间，烧得通红的发动机尾喷口，不仅能看到马赫环，而且还喷出熊熊火焰。而这种红蓝色的火焰，虽然看上去像个大号防风打火机，但温度通常高达上千度，而温度越高，火焰越偏蓝色；温度越低，火焰越偏红黄色。美系战机通常偏红色，而中俄战机通常偏蓝色。有知道这是为什么的吗？作为美国的王牌战机 ，F-15首飞于1972年，绰号“美利坚之鹰”，是一款第4代重型战斗机。它不仅具备全天候作战能力，而且机动性也非常高，在紧急情况下仅需5分钟就能完成升空。这是如何做到的呢？注意看，随着基地内一阵急促的警报声响起，前一秒还在战备值班学习的黑人飞行员，下一秒就直接起身冲向能耐。这里是位于美国佛罗里达州的霍姆斯特德空军基地。跟随摄影师的镜头，我们将五马高清看到美国黑人飞行员驾驶重型战斗机紧急起飞暴力升空的全部过程。随着机库门的缓缓打开，黑人飞行员已经来到战机下方，开始穿戴飞行抗和服。接着他向机身下方的舱门中插入一个神秘盒子，看上去像个录影带。有知道这是干啥的可以科普一下。准备完毕后，黑人小哥戴上头盔，拿上装备，麻溜地通过登机梯进入到驾驶舱。地勤人员则负责关闭机身上的各种检修口。进入到驾驶舱后，黑人小哥开始整理装备，并核对飞机的各项数据和状态。接着，飞行员长按驾驶舱下方的一键启动按钮，随着一阵嗡嗡嗡的破空声传来，飞机的 APU 辅助系统成功启动，并带动发动机开始启动并预热。此时，这架战机的全貌也展现了出来。这是一架 F-15C 单发单座的重型战斗机，最大起飞重量超过30吨，最大飞行速度2.5马赫，比 F-22猛禽还要快。一切准备就绪后，地勤人员站在机库门口，向飞行员做出可以起飞的手势。飞行员心领神会，轻推油门，推杆驾驶战机缓缓滑出机库。F-15C 机身长度超过19米，翼展13米，高度5.6米，不仅体型大，飞行速度快，而且还能挂载9.8吨燃油，最大航程达到了5500公里，并且最小滑跑距离仅有274米，短距起降能力很强。随着这架 F-15C 在跑道上滑行，可以看到其满载武器和副油箱。F-15战机首飞至今已有52年历史，但年过半百的它依然活跃在美国、以色列、日本、韩国等国家，满载13.4吨的载荷也让它获得了炸弹卡车的称号。来到起飞点后，飞行员打开加力燃烧室，随着发动机尾喷口的一阵收缩再扩大，加力燃烧室快速点火，飞行员全力推动油门推杆，这架 F-15C 瞬间弹射滑跑。仅仅在跑道上滑行了不到500米后，这架战机便腾空而起。这么精彩的视频，必须要配上我在天猫上买的零食饮料，边看边吃才过瘾。10月21日晚8点，天猫双11现货开卖，满减叠加消费券更便宜，还有双11大红包，人人都可领至高888元。别的先不说 ，F-15的动力是真的强，两台来自普惠公司研制的 F100PW-229 涡扇发动机，能够爆发出26.2吨的推力。F-15的爬升性能也同样优秀。它曾在1985年的一次训练中，创造出仅用122秒从地面爬升到3万米高空的世界纪录，相当于每秒爬升245米。这个性能让人不服都不行，难怪服役半个世纪，老美都舍不得退役了。